同样受到苏花公路大清水隧道坍方影响的，还有花莲北运的农产品必须要绕路而行。台铁十二号立即启动了蔬果北运的机制，在花莲站备妥平车编组，协助东部地区的农产品北运。十四号下午就有渔民申请北运装车，而陆军也动员协助台铁装车捆绑作业，期盼疏运顺利。台铁局因应苏花公路大清水隧道口坍方，十二日下午加开宜兰至花莲区间快车，同时也启动蔬果北运机制，在花莲站备妥平车编组，协助东部地区农产品北运。十三日就有渔民申请北运前往台北果菜市场，两点装车，预计下午四点多火车前往苏澳新站，再改走公路北运。针对蔬果北运，台铁有给他们这个折扣，那一辆大概1700块左右。昨天没有，那今天两辆，那中断期间我想陆陆续续还会有这个农民的这个需要，那我们大概两点开始装车，那大概四点多的火车会运送到苏澳新站，那再由苏澳新站再开下来直接到果菜市场进行拍卖。在我们花东防卫指挥部接获到这个台铁花莲站的需求申请，那就由我们二支部的运输部队来协助啊，做铁路捆绑的作业。那这个作业啊，在我们平常运输部队啊，就是他们训练的一环。我们平常在不管是部队机动啊，都会运用到啊这个部分的一个作业。那这一次因应这个苏花改的一个道路的一个中断，让我们花东地区的蔬果跟渔货能够顺畅的这个销往北部去，我们国军部队能够协助到我们的农渔民的一个生计，我想我们参加的官兵啊，都会觉得说这个资源啊是值得的。因应道路中断的北运作业，包含花莲港疏运等支援，陆军第二地区支援指挥部目前派出运输部队14名兵力协助台铁北运作业，将平日部队捆绑训练落实运用此次作业，期盼共同协助花东农渔民的蔬果渔获更能顺畅的销往北部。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。